iRadio 张栋梁日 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栋梁，今天是 iRadio 的张栋梁日，非常了不起，因为你会一直一直不断的听到我整张专辑非常好听的新歌。那这个时段要跟大家推荐就是专辑的同名歌曲别再惊动爱情。这个歌其实我觉得非常的妙，从歌名到它发展成专辑的名字都非常的不像我以前的作风。因为我觉得别再惊动爱情其实它非常有电影的一种 feel， 然后非常的文艺，也是这首歌后来会延伸出这张专辑的主要的整个概念，就是文青这一块部分。因为其实这个歌的歌词我真的先要谢谢尹健，就是我马来西亚一个非常好的朋友，他的词曲创作。因为我觉得这个歌词曲少了哪一个都不行，就是词跟曲都非常的贴，然后讲述的就是一个荒芜落寞的城市，然后一个旅人在一个没有尽头的城市流浪着，因为他不想再去惊动爱情。其实如果说的具体一点的话，就是可能相信大家都会有一些逝去的恋情啊，或者是一些旧的情人，那可能都会有一些好或不好很深很深的记忆，然后恋情结束之后被你埋在心里的一个小角落，然后不想去触碰它，因为你怕会触碰到你以前的伤痛。但是这个世界偏偏有时候它是非常的小的，那你碰到它的时候，你就会先告诉自己说好，那仅此而已，仅此而已，大家就非常礼貌的打个招呼，这样就好了，不要再去勾起那个心里面爱情的那一部分，因为它曾经让你非常的痛。所以就是这个别再惊动爱情，也算是我的情歌的一个成熟版。那这一次其实很多歌都比我以前来的更成熟，那别再惊动爱情也是一个张栋梁情歌式的成熟版。那我觉得我个人是整张专辑最喜欢的一首就是这一首歌，那也非常庆幸它变成是专辑的名字，所以大家希望多多支持这首非常好听的作品别再惊动爱情。城市很大，后来我走过海角天涯，城市有时会变傻，小的你背影无法装下。最近好吗？我怎么一时间无从回答，老朋友般的对话，表情却有一点复杂，像普通朋友一样融洽，礼貌的就请别再惊动爱情吧，不想再为一时感触，以后悲伤痛诺言惩罚，再次付出代价。这几天，这几月，这几年，我不怀念这一刻，这一分，这一秒，你在我前面，回忆多痛苦，要被发现。我不愿，我不要，我不想在伤痛的地点搁浅。你的、我的、他的，就请划清界限。我过得很好，不要打扰，这一刻安静就好。城市很大，拥有我的失败和伟大，城市有时会变小，小得无法把寂寞消化。就算假如当时你是他，或者我是他，掌心的地图交叉，谁能保证看到彼岸花？像普通朋友一样融洽，礼貌的就请别再惊动爱情吧，不想再为一时感触，以后悲伤痛诺言惩罚，再次付出代价。分这一秒，你在我前面，回忆多痛苦，又被发现。我不愿，我不要，我不想在相同的地点搁浅。你的、我的、他的，就请划清界限。我过得很好，不要。
几月这几年我不怀念，这一刻这一分这一秒你在我前面，回忆多痛苦又没发现，我不愿我不要我不想在相同的地点搁浅，你的我的他的旧情划清界限，我过得很好不要打扰，这一刻安静就好。暌违两年的张栋梁回来了，而且带回来他的第一本音乐故事概念专辑，而这首同名的歌曲就叫做《别再惊动爱情》。今天请你锁定全天候 iRadio 的各个节目，张栋梁都会出现来介绍他专辑里的新歌。在他的专辑当中呢，他的师兄吴克群也有帮他写歌哦。那接下来我们要听到，这是吴克群最近在《料理情人梦》里面出现演出，也唱了这首歌《一半一半》。我在失去你的城市搁浅，从此爱情的地图里再也找不到终点。城市很大，拥有我的失败和伟大，城市有时会变小，小得无法把寂寞消化。就算假如当时你是他，或者我是他，掌心的地图交叉，谁能保证看到彼岸花？像普通朋友一样融洽，礼貌的就请别再惊动爱情吧，不想再为以后悲伤从诺言蒸发，再次付出代价。这几天，这几月，这几年，我不怀念。这一刻，这一分，这一秒，你在我前面。回忆多痛苦，又被发现。我不愿，我不要，我不想在相同的地点搁浅。我的他的旧情划清界限，我过得很好。张栋梁音乐故事概念专辑同名主打《别再惊动爱情》。我就很满足，再用不着承诺，的明天没有我，再用不着担忧，没办法陪伴你会寂寞。
得到了祝福。张栋梁刚好介绍过这首单曲了，怎么会哭？他说跟我们一般所认知的一些比较拔辣式的情歌编曲不太一样，人家就是你知道比较澎湃，有什么弦乐呀、贝斯啊什么什么之类，这个大概就是简单的吉他而已。来自于他最新的专辑已经发行，别再惊动爱情，同时今天也是张栋梁日哦。 Radio 张栋梁日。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栋梁。今天是 iRadio 的张栋梁日。那我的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的所有歌都会让你在今天一次过听全部。那不多不少，就是听全部。因为这个时段要介绍给你，就是我专辑里面有一首歌叫《不多》。我就觉得《不多》是这张专辑的一个情绪出口。那他也算是最接近之前大家认识的张栋梁一贯的情歌，就是不温不火，但是就是可以非常深刻的，我希望啦，可以非常深刻的唱到你的心里面去。那不多是家辉，也是马霞创作人帮我写的一个曲，然后他的曲其实有时候我觉得是还蛮难驾驭的，因为他自己的唱歌方式就是那种，他当然他唱歌的功力非常好，所以他的写的歌就不会是太多，你知道，太过激昂的东西。那反正这种没有太激昂的东西，你要把情绪唱出来，就是比较考功力的。那我觉得这歌就是有这样的一个效果在那里。但是在录这歌其实还蛮顺利的。我觉得这首歌算是这张专辑里面录的最时间最短的其中一首吧。那可能是因为这 demo 我真的听很久了，这首歌应该有我 hold 了差不多一年多吧，然后知道要录这歌，所以已经听得非常熟悉，所以在录的过程也非常的顺利。那也不多做些少，然后这歌大家听一看就知道，这歌我想表达的一个非常平静，但是就是一种情绪的出口的感觉。我的新歌送给你们，不多。空气里飘散的雨滴，冷却我们的勇气，僵持的情绪，就算叹息也变得很多余。好不容易你说一句否决以后的关系，我们的默契你不必提，我懂痛在哪里。
你能给的不多，你能爱的不多，你的不多却把我无止境淹没。我需要的不多，我渴求的只是爱的寂寞，怎么最后让我们都沉默。是我们 iRadio 的张栋梁日啊，所以请锁定我们各个时段的节目，都可以听到他整张专辑里面的新歌。刚我们听到这首歌，来自张栋梁的新歌《不多》，收录在他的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当中。我在失去你的城市搁浅，从此爱情的地图里再也找不到终点。这几天，这几月，这几年，我不怀念。张栋梁音乐故事概念专辑同名主打，别再惊动爱情。Sit Music 种子音乐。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栋梁。今天是 iRadio 张栋梁日，所以你会一直一直听到我在这边跟大家推荐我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里面的所有歌曲。那这个时候要跟大家推荐的是我的师兄吴克群先生帮我写的这首歌《被幸福追着跑》。他其实也是被我追着跑，追了这么多年，然后终于帮我写了一首歌。其实因为跟他认识是我们差不多我出道的时候就认识克群，然后就一直到现在，那中间其实都一直有在跟他要歌，可是可能时机还没成熟吧。那这一次因为大家同公司，他不帮我写真的太说不过去了，所以他就写了这首被幸福追着跑。这首歌是专辑最后一首进来的歌，那刚好大的切入点是希望要一首非常阳光开心快乐的气氛的一个歌，所以他非常厉害的就写了这首被幸福追着跑，完全正中我们缺少的这个元素，所以先要非常谢谢他。这个歌呢，其实歌词也是一个非常了不起的人啊，就是我们唱片公司的副总陈信荣大哥帮我填的词，也是被我逼出来的因为他非常的忙，然后其实之前我都有跟他算是合作了，那时候其实节目边界啊、痛彻心扉啊，都是信荣哥帮我写的词。那这一次他帮我写的完全十万八千里，以前都是帮我写那些很痛很痛然后很伤很伤的歌词，那这一次就是因为克群的这首歌，他写了被幸福追着跑。那这歌就是其实这个城市很多东西节奏都太快了，大家每一天碰到很多很多人的很多很多的人，男男女女啊，身边错过很多人，但是其实有时候你真的是处在一个被幸福追着跑但是你自己没发觉的情况，那就是要讲一个这样比较有趣的故事。所以这歌也算是专辑里面这一次因为以情歌为主，所以这一首算是少有比较开心跟节奏快一点点的歌，所以非常值得推荐给大家，被幸福追着跑。黄男们假装幽默，越
想要原来爱的到来强求不了，跨年夜我的需要孤单的不敢拥抱，一起咆哮虚无缥缈，快乐被宣判无效，单身的网搜资料，车上的怎么能遇见最好，已经麻木太久，需要挣脱，问你想要什么说不出口，我们都被幸福追着跑，跑累了后想放掉，不明白为何要好强的空虚的喝啤酒的泡泡却追不，我们都被幸福追着跑，有气未干的烦恼，怀疑起那时候多急切，多想要原来的到来长久不了，好强的空虚的喝啤酒的泡泡却醉不了，我们都被幸福追着跑，有气未干的烦恼，怀疑起那时候多急切，多想要原来爱的到来强求不了，嘿张栋梁的新歌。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栋梁。今天是 iRadio， 我张栋梁日，所以大家会一直听到我的声音，在这边跟大家介绍我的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这个时段要跟大家推荐的是专辑里面这首就是算是 folk rock 的东西，《寂寞成自然》。那这个其实 folk rock 我之前有尝试过，像王子啊，然后像沉默的瞬间啊，都算是这一类的东西，但这次又比较再 heavy 一点点。那我觉得专辑其实这次还蛮 balanced 的，就是还是会希望把一些该有的音乐元素都，而且自己可以掌握的当然是可以，因为我还是觉得说自己拿捏不了的，控制不到的，比如说 RAP rap就会暂时不会出现我在我的专辑里边，那也我觉得自己做不到，真的要去做就其实是还蛮突兀的。那我觉得抒情摇滚这一块算是我每张专辑都会有个一两首，那我自己非常喜欢，那在表演现场的时候也还蛮容易跟观众就是怎么说，有那个气氛弄出来的感觉，所以这一次就有这首《寂寞成自然》。打算还给自己一点平静时光，复原会有一点慢，也很正常。我打算不去计算我有多少遗憾，宁愿越活越前往，只往前看，寂寞成自然，生活并不见得有多么难，不必太绝望，我还有重获幸福的
我有多少遗憾，宁愿越过越前往，我只往前看。你就可以去唱片行找到张栋梁的这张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刚刚听他自己介绍这一首新歌《寂寞成自然》。对，今天都会一直一直听到我的声音，在这边一直一直的跟大家介绍我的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里的所有歌曲。那这个时候要跟大家介绍的是这次专辑里面名字最长的一首歌《世界上最爱你的人》。八个字，暂时我的最长好像是九个字，就是当你孤单你会想起谁，没错，他还是第一名。其实这歌跟当你孤单你会想起谁，我觉得是有雷同的成分，就是可以把它放在同一个 category 里面。因为我觉得其实大家很多时候会觉得张栋梁最直接唱歌的情绪，那最贴近我不需要去做任何装饰唱出来的东西，其实就是世界上最爱你的人。因为很多人会觉得这歌词跟旋律都非常的直白，那反而像我这样的歌的时候，我就可以毫无装饰的就用自己最真实的情绪跟感情去唱出来。那这一次要谢谢彭学斌，学斌老师帮我写这个歌，然后我觉得这个歌应该是大家听一次就会觉得哦，就很张栋梁，然后就会很感动的那种歌曲。所以世界上最爱你的人不啰嗦，希望可以直接唱到你的心里面去，希望大家多多支持。在这个寂寞饱满的城市，许多人爱上了许多人，要不就留下深度不同的伤痕，要不就厮守一生。在这个感情脆弱的城市，许多人离开了许多人，有些到头来终于能再次复合，有些成了陌生人。谁是世界上想，那么
飘着。在这个感情脆弱的城市，许多人离开了，许多人有些到头来终于能再次复合，有些成了陌生人。谁是世界上最爱你的人？我不轻易问，我安静的等，绕了一大圈，也许才更能看见我坚定不移的眼神。谁是世界上那么快就承认，让答案在风中慢慢的飘着。就算不确定，不停在发生，我非常确定什么是永远。世界上最爱你的人，时间会选择，上天在看着。如果你不想那么快就承认，让答案在风中慢慢的飘着，飘在你的耳边轻轻暗示着，谁是世界上最爱你的人。是的，今天是张栋梁日，在各个节目当中我们都可以听到张栋梁今天发行的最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当中的许多首歌曲。今天听到了这一首作品，大家也听到了张栋梁自己的介绍，世界上最爱你的人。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栋梁。今天是 iRadio 的张栋梁日，这个时段要介绍这个歌，所以声音要稍微的比较活泼一点。因为这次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里面有一首歌叫《晒干悲伤》，听到这歌名感觉好像是一首非常难过的情歌，可是它是一首非常开心、非常夏天的一个歌。那这歌名取得好啊，《晒干悲伤》，其实真的我觉得是蛮有一种就是还蛮奇妙但是又很有 feel 的一个歌名，因为大家听到歌就知道我说的意思是在哪了。那这歌是伟松老师帮我做的曲，那之前跟他说，老师我要个中快板的东西，他说是哦，那你要怎么样的东西？我说来个比较狂野一点点，然后可能你知道比较，反正我就觉得比较摇滚一点点的东西。后来他有一天就特地开车去海边，然后就突然间有，他说他的reference 是那时候那个日剧那个 GTO 对不对的那个画面啊，然后反町隆史啊那种就是很阳光的感觉，就写了这个晒干悲伤这样。那在录这个歌的过程也非常有趣，那时候我在新加坡，然后老师还穿了那种沙滩装，非常的清凉，然后希望有那个气氛这样子。然后我们唱完整个之后我们觉得少了一些什么，所以我们在 ending 的时候就有一直在唱一个额外的歌词，就是沙滩在呼唤我，沙滩在呼唤我，就觉得哦，这个夏天不去沙滩怎么行呢？但是如果你没有机会，没有这个时间去沙滩的话，就听张栋梁的《晒干悲伤》哦。
太阳来暖场，那些烦恼就留下帮忙看家，沙滩在呼唤我快出发，热血尽管飞腾吧，晒到阳光都打烊，看谁先晒干眼角里的悲伤，青春尽管飞摇吧，冲个浪花都绽放，看谁先冲出双脚下的梦想，请你快出发，热血尽管沸腾吧，晒到阳光都打烊，看谁先晒干眼角里的悲伤，哦，青春尽管飞摇吧，冲到浪花都绽放，看谁先冲出双脚下选择来自张栋梁，别再惊动爱情专辑里面的晒干悲伤。Hello， 大家好，我是张栋梁，今天是 iRadio 张栋梁日，所以我会在这边一直跟大家说一些话，那就是跟大家介绍我的新专辑《别再惊动爱情》的所有歌曲。那这个时段要介绍给大家的是这一首歌，叫《给朋友的话》，还蛮开心可以唱这个歌的，因为其实大部分我们唱的歌都是关于爱情啦，那前几章的时候有一首歌是叫爸爸妈妈，那就有涵挂到家人那块，然后这一次就有这首歌给朋友的话，那就是可以涵盖到友情这一块。其实这歌我觉得很难放在专辑里面，但这歌因为词曲创作是阿管管起源还有宇恒，那其实大家都是非常非常好的朋友，所以大家来做这个给朋友的话的时候就非常的自然，然后不会太露骨的东西就非常的贴题这样。那也要谢谢宇恒的曲，然后阿管的词，那这歌我觉得是放在专辑的最后一首，那我有那时候专辑还没发就给朋友大家，所以我觉得也是我专辑里面自己蛮喜欢的其中一首，那今天大概听一看给朋友的话，喜欢的话专辑都支持一下给朋友的话。